就是你呀，后半生要是没有这个排位的话，基本就活不了了。我后半生有这个排位，我才活不了呢。口误，车位。就是总结一句话吧，就是你需要这个车位，那是非常非常严重的，是吧？严重啥呀？啊？逗他玩呢。我周刚子我不说严重点，他能给我留车位吗？他的驴脾气一上来，什么人说话他听。哎，不是，不是我没明白。哎，你刚才说的那些什么，就是我叨那些隐私，没有的事儿。你的意思？我逗他玩呢。那你的意思就是假的？那明白你们的意思了。啥意思？在这扯犊子呢，是不是、啊？那怎么能叫扯犊子呢？那叫啥呀？套路。漂亮，完美。哎，黄小黄女士啊、嗯，你看见前面那个路了吗？看见了。哎，一直走。哎，一直走，对，别回头，一直走。怎么了？哎、简直走，然后右转就到你家了，赶紧回去吧。于小亮，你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我告诉你，这个车位不是你的了，现在这个车位是我的了。是你了？对的。那是赵刚子让你给我站的。错了，现在我于小脸是为正义而站的。行，行，那你告诉我正义是谁？你正常点行不行？谁不正常了？你不正常。喂，秘密啊。啊、我在车位这呢，来吧，这个车位我给你占定了。好了，完美。行啊，于小脸，行啊啊！我不能占这个车位，你能给秘密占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人家有正经事儿，你没有正经事儿啊。行，于小脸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我跟赵刚子啥关系？呀，给我摆造型了，你这。就是物业与业主的关系，不对，那啥关系啊？说不清的关系。我告你于小亮，你这车位今天要是不给我，那一会儿赵刚子来了，我告诉你，谁叫我呢？赵刚子。哎，王小黄，你来了。刚子哥，你可来了。于小亮他啊！李小脸汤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李小脸汤！李小脸啊，你对他做了啥？我对他做了啥？我忘了呢。啊？咋的了他？啊！我想起来了。我对他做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对他做了正义的事情。骗人！谁骗人？他骗人！他要把你留给我的车位给秘密，是吗？对呀、啊。啊！你看，于小脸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啊！我刚才走的时候你怎么答应我的？是不是把这个车位留给人家黄小华呢？对呀、啊。你怎么能留给秘密呢？啊！你还跟我说你大义灭亲，你灭了谁了你？我把你灭了。闭嘴！怎么灭我？闭嘴！你们埋汰，苟且，卑微，你瞅你那个熊样，还我悲催？我们怎么悲催了？啊？你再讲两句词儿，把这辈子你会的词儿你都整出来了，整出来呀、啊！啊，告诉他，你找我是有大事儿的。大事儿？跟他说什么大事儿？我告诉你，可大的事儿了。大事儿！我闺女一会儿来，她闺女带我去买衣服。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事儿、啊。什么？你闺蜜来干什么玩意儿？啥事儿？你闺蜜来干啥呀？闺蜜来，这是车位给她留的吗？一会儿她陪我买衣服去啊？不对，你不是跟我说这车是给你留的吗？你不是有大事儿吗？关乎你的形象，形象。买衣服不就是形象问题吗？那还有隐私呢？外面的衣服是形象，里面衣服不是隐私吗？那也不对呀，还关系到咱们社区的安全。
那我买完衣服，我一高兴，是不是得喝点小酒？那酒一喝多了，我们小区安全还能有吗？